徒步还要带雨衣，还要再挖伞，睡袋、帐篷、防潮垫。灯、电瓶，对，徒步东西也多。徒步这上就是人丘啊！我今天在318遇到一个，他已经快走到拉萨了，在新都桥遇到的。他还借我的炉子，他刚开始没人，现在直播间有50-60个人吧。背个宁采臣的背篓啊，那不行，电瓶没法带。开直播徒步，关播开车就快呀，怎么可能？今晚你不会在这儿睡觉吗？也可以啊，可以。就是此次徒步路途遥远，路上还得仰仗各位哥哥们的关照啊，真的不容易的，啊。就是有空了，就是看直播的时候，进直播间来瞅一眼。就搞那个板车的轮胎，做一个箱子，做一个铁皮箱子，拉上锅碗瓢盆。先到正式啊，正式就是徒步节目啊，正式纳入那个计划之中了，就是挑战3伏天。看推车的园子，对呀，看一个车好像热射病，那没看到有多少有几个热没的呀？你热的时候你还在外面走啊？你肯定找地方躲阴呢。超市打野。小卖部打野，哎，一想徒步确实难呢，要不咱们还是改摩托车吧。想想都累那玩意儿。热晒内科，要看咱家的猪可以啊。要想富去徒步。给你看一下咱们家的猪。
昨天把这个大的猪草搞回来了，昨天搞进来的，老铁们，看长大了。快赶上它了，老铁们，这个猪，费罗马。